走啊！哎呀，不用了，我家就在附近，我可以打车回去的。你放心吧，我没事。你一个女生这么晚回家很危险的。哎呀，真的不用了。吴嘉文，上车。太子哥，要不还是我帮你开吧？你喝了这么多。我没事，谁不认识我太子？没人敢给我开罚单。来，我帮你。哎，你干嘛？来，看吧，你不是说缺钱吗？你让我开心，我把钱都给你。你干嘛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救命！放开我！救命啊！放开我！来。你没事吧，嘉文？你没事吧？我刚才差点被人强奸。Sorry。你刚才为什么不出来？你就这么看着我被别人欺负吗？如果我刚才表露身份的话，我怕会影响我将来查太子。我都要被人强奸了，你还顾着查案，你还是人吗？到最后，我也砸响了警钟，吓走了太子。如果不能吓走他，我就会表露我的身份，我会马上抓他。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可能你觉得刚才的时间很短，但我觉得真的很久很久，哪怕多1秒钟都很痛苦。你觉得我是一个随便的人，所以不在乎这些，但对于任何一个女人来说都是耻辱，你明白吗？完全明白。嘉文，嘉文，连拥抱的分寸漫不经心，勉强在支撑。